你知道吗？2022年所推出的 Chanel 22 bag， 这么多年了，还一直都是包包排行榜的 No.1。很多姐妹们呢，真的头破血流都要拥有它。但是也有用过的姐妹们呢，开始吐槽它的缺点。今天我们就来盘点它的缺点。首先呢，我想说这个包包是竖版的 tote 包的设计，是市面上的第一个竖款的 tote 包，就是老款的 tote 包都是横版的。而 Chanel 呢，它就抓紧了这个点，在市场上推出了第一款竖版的包包，而且它用的是油蜡的牛皮，是非常抗造的。在我手上这样摸上去的时候，我就觉得这个包包是非常抗造的，而且它的容量是非常的好的。它除了是普通的tote包，你可以放得下你日常所需的东西，或者是你上班要用的笔记本啊，或者是电脑笔记本都可以放得下的。而且它里面是有一个拇指包，给你放一些比较重要的东西。但是呢，有很多宝子们呢就会开始吐槽说，只用了半天或只用了一天，它的牛皮就会被磨损。其实在我看来，这个皮呢是不那么容易磨损的，除非你是把它乱丢，或者是你放了非常非常重的东西，然后在很粗糙的表面上去脱的话，它就很容易会被粗糙。那么我们也要明白说，香奈儿呢，它所设计的东西是给白富美用的嘛，当然你不可以把它当作垃圾袋来用。虽然它还有一个名称叫做垃圾袋，但是我们用的时候还是要得亲手一些，不要那么粗鲁的用的。还有第二个吐槽呢，就是他们说用多了之后这边会脱皮。我觉得这个皮夹链的设计是 Chanel惯性的设计，当然如果你放了很重的东西，过了一段时间，这个肯定就会磨损的。我觉得这些都是任何包包都会发生的事情，所以我的建议呢，就是如果你是喜欢这个包，而且这个包带来给你很多便利的话，你还是可以下手的，就是用的时候要轻手一些，轻便一些。即便是很耐潮的油蜡牛皮，我们还是得保护一下这么贵重的 Chanel 包，对不对？盘点了它的优点和缺点之后，你还会不会入手这个 Chanel 22 bag 呢？记得在评论区告诉我。